大家好呀，今天我们来聊聊40岁之后的女性如何才能更好的旺自己。很多人一生都在追求好运，期望遇到贵人，获得幸运的眷顾，但其实我们生活中的很多好运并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而是靠自己努力得来的。莫言曾说过，你的善良人不知天知，最后都会变成人生路上的惊喜和好运。这句话听起来很有道理，因为它揭示了一个事实，很多事情有因有果，我们的善行和恶行都会积累在命运的长河中，最终回报到自己身上，这就是所谓的因果循环。所以善待别人，最终受益的也是自己。其实想要好运降临并不难，但前提是你得先改变自己的一些生活方式，调动自己内在的能量。古人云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。一分善念最终可能转化为无量的福气。而40岁之后，女人特别需要提升自己的气场和运势，这不仅仅是玄学提醒，也是我们在生活中看到的经验之谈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7个旺自己最好的方式，尤其是和40岁之后的女性朋友们，大家可以抱着试试的心态去践行一个月，或许你会发现心情变好了，生活中的小烦恼也随之消散了。一，遇人少说话，遇事少插手。首先我们要学会少说话，少插手别人的事情。这个道理很简单，但做起来却非常难。很多时候我们遇到事情总喜欢表达自己的看法，或者试图参与别人的问题解决，然而这样的行为往往会给我们带来不必要的麻烦和压力。被讨厌的勇气这本书中提到一个很有意思的概念，叫做课题分离。书中说，任何事情都可以被区分为自己的课题和别人的课题，简单来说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需要负责和解决的问题，而我们不应该因为他人的问题而内耗。古人有云，君子慎独，意思是说一个真正有修养的人，不仅在公共场合谨言慎行，独处时更要保持内心的清明。我们要明白，一件事由谁发起负责承担就是谁的课题，凡是我们无法决定与改变的，都属于外界或他人的课题。而当我们试图干涉他人时，往往只会徒增烦恼，甚至引发不必要的争端。所以不要再背着别人的人生往前跑了，遇到人少说话，遇到事少插手，专注于自己该做的事情，减少内耗，这样才能活得轻松自在。正如古语所言，不妄言不妄动乃君子之道，互不干涉的生活才是内心安宁的源泉。二，别人怎么评论全然不在意。第二点是不要过于在意别人的评论。其实很多女性到了40岁会发现自己越来越容易受到外界评价的影响，无论是工作中的表现还是生活中的选择，我们总是希望得到他人的认同和赞赏。然而过分追求外界的认同往往会让我们迷失自己。老子在道德经中说过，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意思是真正聪明的人懂得了解别人，但更重要的是认识自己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观和价值观，不同的人从不同的经历、文化背景、环境中形成了各自的判断，所以别人对你的看法并不能真正定义你的价值。当我们把注意力过度放在外界的评价上，我们就容易陷入迎合别人的泥沼，忽略了自己的需求和内心的声音。这样一来，我们的生活不再是自主的，而是被他人的标准所左右。到最后，你会发现你过得并不快乐，因为你总是在为了别人而活。因此最好的方式就是全然不在意他人的评价，按照自己的意愿行事。你不需要所有人都理解你支持你，只要你自己知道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适合你的，这就足够了。当你放下这些不必要的负担时，你才能真正释放自己的潜能，去追求自己的梦想，过上自己想要的生活。三，情绪稳定，有时心不乱，无时心不空。第三个旺自己的方式就是学会管理情绪，保持情绪的稳定。尤其是面对人生中的种种不确定性和挑战时，情绪管理显得尤为重要。古人说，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，意思是我们不要因为外界的变化而轻易波动自己的情绪。通向成功的路往往是一场心态的考验，在逆境中我们需要顶住压力，保持冷静，在顺境中我们要守住初心，不被一时的顺利冲昏头脑。庄子有一句话，淡泊明志，宁静致远。淡泊并不是逃避，而是一种对待世界的态度。
只有当你心静下来，才能够看清事物的本质，才能在纷乱的生活中找到内心的宁静。无事心不空，有事心不乱，这是古人对待生活的态度。无论生活中遇到什么样的挑战，只要你能坚持下去，总会看到新的希望和可能性。所以保持心态的平和，学会从容应对生活中的风风雨雨，让自己的内心变得强大，才是应对外界变化的最强武器。记住，生活中的烦恼大多源于内心的不平静，物随心转，境由心生，只要你内心平和，外界的纷扰便不足为虑。四，远离一切免费的东西，看懂代价。接下来要说的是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，那就是远离所有免费的东西。我们经常会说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事实上任何免费的东西背后都隐藏着我们看不见的代价。日本作家松浦弥太郎曾说过，想要真正学到东西就得花钱，免费的东西往往会让你付出更多的代价，无论是时间、精力还是情感上的付出。所以与其贪图一时的免费，不如学会为真正有价值的东西付费。论语有言，有教无类，学习是没有贵贱之分的，但真正的学习需要的是时间、心力和金钱的投入。付费是一种尊重，也是对自己的一种投资。当你愿意为知识、经验付出代价，你得到的回报往往是不可估量的。我们常常在生活中看到，有些人愿意花很多钱去买奢侈品，却不愿意为学习和自我提升付费。这其实是本末倒置，真正值得投资的地方是那些能让你不断成长、开阔眼界的知识和技能。所以不要吝啬在这些方面的投入，因为他们会成为你未来最大的财富。五，不要预知烦恼，活在当下。人生中很多烦恼其实都来自于我们对未来的担忧和焦虑，尤其是40岁之后，女性面对工作、家庭、健康等各方面的压力，常常会陷入对未来的无尽焦虑之中。查尔斯·斯布珍曾说过，焦虑不会消除明天的悲伤，只会消耗今天的力量。我们总是担心未来会发生什么，担心无法应对未来的挑战。然而事实是，无论我们怎么焦虑，未来的事情依然会按照它的节奏发生，而焦虑只会让我们失去当下的快乐。佛家有一句名言，人生苦短，不可预知，未来的不确定性是我们无法改变的，但我们可以选择如何面对现在的生活。活在当下，珍惜眼前的人和事，不要让焦虑占据你的内心。正如老子所言，道法自然，万事万物有它自己的规律，我们无法强行改变未来，但我们可以通过自己的行动改变现在。所以与其每天忧心忡忡，不如静下心来做好当下的每一件事情。你会发现生活中的美好其实就在当下的每一个瞬间。六，不要试图去改变任何人。生活中很多女性常常希望去改变身边的人，特别是家人和亲近的朋友。我们常常会以为自己知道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，试图将自己的标准强加于他人。然而事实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课题，任何人都不可能完全按照我们希望的方式生活。孟子所言，人之患在好为人师，一指人最大的毛病就是喜欢教导别人，认为自己懂得比别人多。这其实是一种内心的不平衡，总希望通过改变别人来证明自己是正确的。然而改变他人是件非常困难的事情，甚至可以说是不可能的。我们不妨反思一下，当我们希望改变别人的时候，内心是处于什么样的状态？大多数情况下，我们是因为对现状不满，或者对对方的某些行为看不惯，才想要改变他们。可是当你真正投入这种尝试时，你会发现对方不仅不愿意接受，反而会产生对抗情绪，关系因此紧张。有一个心理学名词叫强制性控制，指的是当你试图控制他人的时候，往往会适得其反。比如夫妻关系中，妻子想让丈夫改掉某些习惯，越是强制对方去改，丈夫可能反而更加坚持这些习惯。人是有自主意识的个体，不会轻易被外界的力量所改变。道德经中提到，治大国如烹小鲜，这是老子关于治理国家的一种比喻，但同样适用于人与人之间的关系。烹小鲜不能太过翻搅，同样的，与他人相处，我们也不应过多干预对方的人生选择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道路，我们所能做的只是尊重他们的选择。因此不要试图改变任何人，而是学会接受并尊重他们的现状。你可以通过自身的行为影响别人，但不要强求改变。
正如孔子所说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我们希望得到的尊重和理解，也应该同样给予别人。只有在这种尊重和包容的氛围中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才能更加和谐长久。七，学会与自己独处，找到内在的力量。最后一个忘自己的方式，就是学会与自己独处。40岁之后，生活中的角色往往会变得复杂多样。作为母亲、妻子、女儿，甚至职场女性，我们常常忙得不可开交，似乎没有片刻的时间属于自己。然而，正是在这个阶段，独处显得尤为重要。古人云，宁静以致远，淡泊以明志。只有当你学会独处，才能找到内心真正的力量。在快节奏的现代生活中，我们总是被各种信息、工作和社交充斥，常常迷失在别人的期望和标准中。然而，真正的成长往往是在独处的时刻发生的。庄子里有一句话，独与天地精神往来，意思是人要学会与天地对话，内心的安宁和智慧往往来自于静心思考的时刻。当我们停止外界的干扰，与自己独处时，我们才能真正听到自己内心的声音，找到真正属于自己的方向。独处并不意味着孤独，而是一种内在的丰富。当你独自一人时，你可以更加专注于自己的内心世界，思考自己的需求、欲望和目标。通过独处，你能够更加清晰地认识自己，从而找到生活的意义和方向。无论是古代的贤人，还是现代的哲学家，都强调独处的重要性。因为只有在独处的时刻，我们才能够真正的自我反省，放下外界的喧嚣和焦虑，去寻找内心的平静与力量。因此，40岁之后的女性，尤其需要学会与自己独处。不要害怕一个人的时光，这正是你提升自我的最佳时机。无论是在清晨的瑜伽冥想，还是夜晚的安静读书，独处的时刻会让你更加了解自己，找到内在的力量，活出真正的自我。今天我们聊到的这七个方式，无一不是围绕着自我修炼这一核心。40岁之后的女人，要想真正忘自己，就需要从内心出发，找到属于自己的力量源泉。老子在《道德经》中提到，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。真正的智慧在于懂得顺应自然，顺应自己内心的节奏，而不是强求外界的认可和改变。通过不断的自我修炼，内心变得更加充盈，更加稳重，才是好运的真正来源。好运不是外界的施舍，而是内在力量的自然显现。当你学会管理情绪，远离不必要的干扰，专注于自己的生活，并学会与自己独处时，你会发现生活中的好运自然会接踵而至。所以，女性朋友们，尤其是40岁之后的你们，不妨试试从今天开始践行这些提升自我的方式。不要再为了外界的评价而焦虑，也不要再试图改变别人，专注于自我，找到内心的力量，你会发现真正的好运就在你脚下的这条路上。正如大学所言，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只有当我们修炼好自己的内心世界，生活中的一切好运和成功才会自然而然的到来。希望今天的分享能为你带来一点启示和帮助，谢谢大家的聆听，愿每一位女性朋友都能在40岁之后活出真正的自我，迎来属于自己的好运。